票房大卖3745万，投资人嘴都笑歪了，佘诗曼赚的最爽一次。说起佘诗曼大家都不陌生，她是 TVB 的当家花旦。佘诗曼不仅电视剧圈成就很高，她在影坛成绩也是很抢眼的。佘诗曼新作《动赌特工》春节票房就大爆了，他火爆程度丝毫不亚于周星驰当年的《美人鱼》。郭富城、赵丽颖《西游记》女儿国，白百合、梁朝伟《捉妖记二》春节也登陆香港市场，但是票房都不及他一半票房。《赌特工》是黄子华与佘诗曼合作的喜剧片，影片主打喜剧、爱情与侦探元素。该片春节上映后票房十分火爆，除夕到大年初三票房就狂收了1755万港元，排名亚军，仅次于好莱坞大片《黑豹》1953万港元。《赌特工》昨日票房174万港元，排名单日亚军，上映11天累计3745万港元。这个成绩目前排年度冠军，按这火爆的势头，最终冲入千万大关机会还是很大的。这几年春节票房虽然很火爆，但是能票房大爆的也只有周星驰的《美人鱼》5622万港元。佘诗曼《动赌特工》仅用11天就大卖近4000万票房，这个吸金速度其他人望尘莫及。这两年港片每况愈下，越来越难拿票房，去年全年能过千万票房的华语片都没几部，佘诗曼今年春节为港片开了个好头。票房那么卖座，投资人嘴都笑歪了，这也是佘诗曼赚的最爽一次，该片创下了他香港票房新高。如今的香港电影没落了，票房想大卖很难，香港影坛目前能有稳定号召力的只有周星驰、古天乐、张家辉、佘诗曼等人。梁朝伟、白百合、赵丽颖、郭富城等人的大片春节上映票房就是最好例，如今的香港市场不是那么容易卖票房的，这样港片不知道国内会不会上映，这部片大家听说过了吗？欢迎评论。